在女高音高唱国际联青主题曲及所有州议长与领导的注目下，国际联青百年旗帜缓缓升起，让人感动。随后包括会旗、圣经烛光及各州域旗帜陆续进入会场，其中压轴的台湾总会会旗一出现，更引起全场掌声欢呼。这是国际联青社百周年纪念会，原本应该在发源地美国举办，不过受到疫情影响，延后到今年举行，并选择在防疫有成的台湾办理，让台湾总会方面倍感骄傲。因疫情的关系，本来是在美国啊，然后因为我们台湾防疫的成功，能够让国际友人一致的认同我们台湾，所以这次能够在我们台湾办这个联青百年啊，我们国际联青社也经历了一年疫情期间的啊这些努力啊，终于今天可以在这个地方来举办。担任国际联青社一百周年筹备委员会主委的亚太州域州域长沈其明也表示，将用台湾人的好客与热情完成一场国民外交。台湾的人数并不多，但是求精。那我希望呢，在台湾虽然已经有七十年的历史，距离一百周年我们还是算年轻的啦。我们希望在台湾举办这个活动，让全世界的国际年轻友人知道台湾是非常友善、非常乐意帮助世界每一个国家啊，然后给国家增加一个国民外交，还有旅游和文化上，让国际来多认识我们台湾。乔总宣布大会开始，台湾总会筹办百周年纪念会的用心，也获得国际联青社总部及各州域代表与领导的肯定。Thank you for coming here, and I'm really honored to welcome everyone here for the 100 years anniversary for Weizmann International. 台北市长蒋万安也获邀出席，除了对百年来持续推动公益与服务的国际联青社表达敬意，更欢迎未来能有更多国际游客造访台北市，体验台北这座城市魅力。在疫情之后提升经济，也欢迎所有来自世界各地的朋友来到台北，来感受台北的美，感受台北的好。接下来我们要透过各项软硬体的建设，打造台北成为真正国际一流的大都会。国际联青百周年纪念会共吸引了超过250位来自美加日韩等国的联青代表参与。除了3月11号在八斗子举办的救援水池及海水过滤捐赠活动外，台湾总会方面更安排了丰富的旅游行程，希望让国际联青伙伴感受台湾的风土民情及文化魅力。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